由美国最大的非盈利私营教育组织美国奖学金于2014年所创立的梦想奖，在过去的七年中已经帮助超过100名的学子，且颁发出超过200万美金的奖学金。而热心公益回馈社区的世界日报也参加赞助，并保障至少一个名额给华裔学生，且每年可以获得5000元至15000美元的奖学金。美国奖学金董事会主席、世界日报执行董事李德一表示，世界日报在梦想奖创办之初就捐款了10万美金，并针对华裔学生设立世界日报华裔学生奖学金。2022至2023年度的梦想奖已经开放申请，并将于美东时间10月15日下午4点截止。凡是年满17岁、具有美国公民绿卡或具备年轻无证移民暂缓遣返身份的学生，都有资格申请。观众想了解更多详情，可上美国奖学金梦想奖官网查询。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综合报道。